铁子们，你们心心念念的国四排放的挖掘机，今天它来了。这台就是肯石 75W-9G 轮式挖掘机，作为一款城市使用的主力机型，肯石75轮式挖掘机搭载高效负载敏感液压系统，具有复合动作协调性高、转场灵活、速度快等优点，并且采用合缝加宽轮胎，轮边减速工程桥，行走有力，通过性强。如果您对这款轮式挖掘机感兴趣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啦。